你哥哥啊要选一套最帅的，因为他去参加爱的约会。哦 ，Love Love。如果有一个男生啊，在女生难过的时候，都会陪着她听她讲心事，有困难的时候，也会想尽办法的帮助她，奋不顾身的冲出来保护她。这样是喜欢吗？那个男生他是周正吗？